我，堂堂21世纪女企业家，一朝穿越，成了个浪名在外的老寡妇。娘对她那群娘家人这么好，连爹战死的抚恤银都给了他们，我们几个都快饿死了，他们竟然还要上门要粮，大嫂不给，他们竟然还打破了娘的头。我现在就去程家替娘讨回公道。三哥，你别去，娘平时最在意娘家人，要是她知道你去程家找事儿，肯定又会打你的。娘，你终于醒了。别人穿越都是什么公主千金，还各种金手指，我穿成个寡妇就算了，竟然还穿越到了连饭都吃不饱的荒年。无痛拥有了4个儿子和1个儿媳，还即将升级当奶奶。娘饿了吧？我早上挖了一点野菜回来，现在就去煮。娘，给。这真的能吃菜？没放盐，还有糠，刮喉咙，这怎么吃啊？虽说原主对几个孩子非打即骂，各种不待见，但是他们是真孝顺，家里为数不多的粮食都先留给我吃，原主竟然还为了娘家这么对他们。娘，对不起，家里只有这些了，您先将就吃，我明天一定能找到更好吃的东西给您。我不饿，你们吃吧。这点东西都能让他们两眼发光的盯着，这个家也真是太穷。娘让我们吃，那就吃吧。去年蝗灾，今年旱灾，若1个月内下不了雨，颗粒无收，村民全得成难民。上辈子能从孤女拼成女企业家，这辈子荒年我也能活出一条路。这麦穗都是空的。丁，发现天然无污染苦菊菜。系统激活，荒年求生正式开始。系统，我的金手指这不就来了吗？这破日子，老娘要带着全家逆天改命！天然无污染苦菊菜1斤10文，这么多。丁，天然无污染苦菊菜2两，价值2文钱，是否售卖？是。竟然真的能换钱！想不到这交易商场竟然有这么多东西。这肉包子看起来好香。从来没有觉得一个肉包子有这么好吃。好，我要多换点钱，我要买的东西可还多着呢。嗨，哪个不长眼的偷老娘家的稻子？原来是赵大嫂子！大家快来看啊！赵大嫂子偷我们王家的稻子哟！这是偷王家的粮食去补贴娘家呢。赵大嫂子可真是一点都没变。赵大嫂子越来越混不吝了，偷鸡摸狗的事儿都干，还有啥事儿她干不出来？接下来说不定还会偷人呢，反正是寡妇。这块田就在家门口，我还以为是自家的，谁能想到是王家的？怎么，你们连稻子和小鹅菜都分不清了？还真是专门拿来喂猪喂鸡的小鹅菜。这玩意儿不是真快饿死了，可没人愿意吃。你家里鸡鸭都没了，挖小鹅菜干啥？我看你就是故意找由头偷我家稻子。别以为我没看见，你刚才蹲在我家田缸上，手都伸到稻子缸底下了。这不是家里没粮食了吗？为了让孩子们吃饱，只能挖点小鹅菜回去加餐了。各位看不上小鹅菜，想来家里的余粮一定还有许多，不如借点粮食给我们家吧。借粮？我家可没粮借你。我家也没有。真是的。丁1斤。
丁2斤，丁3斤。走吧。这下是真发财了！今天真是运气好啊！伤口没处理，也没吃消炎药，要是发炎感染了，在古代可是要命的事儿。这么贵，我挖了一下午野菜也才20文。辛辛苦苦挖了半天菜，就剩10文了。大哥，今天野菜糊糊好好吃，我的肚子好久没吃那么饱了。我也是。娘，你回来了。娘，我挑了2桶水回来。娘，我砍了柴。娘，我挖了一点野菜。原主这几个孩子，最大的18岁，最小的才6岁，可在这里，他已经扛起了家中的活计。丁发现天然无污染野蕨菜，30文1斤。我挖了3斤苦梨菜才赚30文，这么一小把蕨菜就值30文1斤，心累，身体更累。娘今天竟然没有训我们。不过娘拿着那把野蕨菜是要做什么？这大米看着可真香，晚上总算不用饿肚子了。这是白米，真的是白米，好香！这白米，我本来准备拿去孝敬你们外祖父外母，不过今天的事让我对娘家彻底死心了。这么多年，我里里外外给程家补贴了那么多银子粮食，谁能想到被你们大舅砸破了脑袋。娘，以后给程家的好东西我们自己留着吃。我这演技要是放现代，这不得拿个影后大满贯？以前不管程家人怎么不要脸，娘都会向着那边。我们4个儿子就像是茅坑里捡来的，这次怎么？惠娘，这些米拿去煮了。煮了干啥？今天不是已经吃过饭了吗？让你煮就煮，有什么好问的？都煮了。娘，这么多米，一顿全煮了。怎么，我说话不管用了？啊！二哥，你掐我干啥？我看是不是做梦？看来是真的，不是做梦。娘，您先吃。你现在可是双身子，多吃点，别饿着我孙子。吃吧。好吃，好吃，好香啊，哥！惠娘，你多吃点。好饱，好久没有这么饱了。娘，现在是不是要去程家了？早就想把程家那群王八羔子揍一顿了。阿奶说，大舅拿走了爹的抚恤银，一共20两，要把这笔账讨回来。都坐下。也是，娘一心向着大舅家，怎么可能突然就死心？等这会儿伤心劲头过了，怕是又会变回原来的样子。程万
老赵家倒了8辈子血霉，娶了你这么个败家娘们进门。大山爹的市银有20两啊，都被你拿去补贴娘家，活该你被娘家人揍一顿，怎么不揍死，还能少个祸害？这是原主的婆婆。1年前元神发婆分家后，和婆婆就彻底老死不相往来了。是全村人的面花小额菜，搞得好像老赵家苛待你一样。你个小娼妇，有银子给娘家，没银子买粮食，还找人借粮，要不要脸啊？嘿，这老太太精神也真是好，大晚上的竟然跑到门口来骂我。我是那种站着被人骂的人吗？大山媳妇儿，你过来。这是我给4个孙子准备的口粮，你给我顾好了。都是要当娘的人了，给我硬气一点，不为别人，也得为肚子里的孩子想一想。元神到底多能耐，能把婆婆吓成这样？娘，发霉的米吃了怕是要闹肚子。时间不早了，烧点水洗澡睡觉。娘，家里就剩这些水了，您先洗。先洗？意思是我洗完了的水，其他人接着洗。还好我传承了婆婆，古代的婆婆那是站在金字塔顶端的人，连洗澡都是排第一个。一张床4个人睡，我上辈子到底造了什么孽？等有钱之后，第一件事就是盖房子，我一定要有自己的房间。这几个孩子是真懂事，也不知道元深为啥偏偏疼爱娘家的侄儿。娘，我们出门干活了。等等，先吃了早饭再去干活。这粟米颜色怎么这么好看？老太太还挺疼你们几个孙子，分2天各2顿煮粥吧。娘这是不打算过日子了吗？算了，总比便宜了程家人好，大不了吃光了大家一起饿死。是吧？吃饱了那就准备干活吧。大山你下地去看看情况，二狗去挑水，今天多挑2桶回来。大热天的也该洗个澡。三牛你去砍柴。娘，让我干啥？四蛋和惠娘跟我一起上山。光吃主食可不行，得寻点什么回来当配菜。娘都多少年没有干过活了，这次跟着我们上山，不会是要盯着我有没有偷懒吧？丁，发现天然无污染苦苣菜。我的小钱钱又上门来找我了。丁，发现天然野生麻栗菇。丁，发现天然野生黑牛肝菌。天哪，好肥美的蘑菇哟！赵大嫂子，这野菇子也敢采，不怕毒死啊？就是，几10年前也是闹饥荒，村里有一户挖了毒菇子，全家都死了。山里这邪玩意儿，谁敢碰？真是揭不开锅了，连毒菇子都不放过，也不怕一家人整整齐齐上路呢。嘴再闲得慌，我抓一把土塞你嘴里，给你过过瘾。放心吧，我们一家福大命大，死不了。饿死鬼投胎，早晚出事。丁，天然野生麻栗菇1斤，价值30文钱；天然野生黑牛肝菌4两，价值18文钱，是否售卖？是。这野生菇可比野菜值钱多了，大棉被有着落了。娘，你发现什么了？这里树叶多，很阴凉湿润，一般会长蘑菇。你们四处找找看。哇，娘，
好多菇子。丁，发现天然鸡菌菇，可食用，价值12文1斤。丁，发现天然野生黑牛肝菌。四蛋儿，你真棒！你就在这里采蘑菇，我们去那边再看看，记住别乱跑。这还是娘第一次夸我，娘还摸我的头。这小子也不知道多少天没洗头了，算了，我自己也没洗。娘，这有不少野蕨菜，我挖一点，咱们晚上吃。好。丁，发现天然野生黑牛肝菌。丁，天然野生黑牛肝菌3斤5两，价值158文钱，是否售卖？这才能换100斤大米，够一家人吃2个月了。这是我先看到的，是我的兔子，还给我！兔子身上又没写你赵四蛋的名字，凭啥说是你的？兔子在我们手上，那就是我们的东西。走喽！站住！赵大婶子怎么也在这儿？这可是连亲婆婆都敢骂的人啊！这是我们抓到的兔子，赵四蛋眼红我们有兔子，非要来抢。不是这样的，娘，兔子是我先抓到的，被他们抢走了。别兔子不兔子的了，先把医药费给赔了吧。找郑郎中拿点药，差不多30-40文钱。还有这件衣服也没法穿了，你们得赔。去年赵大婶为了2文钱，在我家门口撒泼了3天，把我妈气得够呛。现在可是30-40文钱，再加1身衣服。这只兔子就是证据，想来李正也会站在我这边。不关我们的事。我的兔子！手伸出来。娘好温柔，铁柱哥的娘就是这样的，我好喜欢现在的娘。四蛋，你喜欢吃清蒸兔子还是红烧兔子？兔子这么可爱，为什么要吃兔子？丁，发现纯野生放养粗毛兔，1斤8两，价值54文钱，是否售卖？养殖场兔子才6文1斤，把这只野生兔子卖了，岂不是能换一只8、9斤的大肥兔？娘，这是什么？四蛋抓到了一只兔子，今天我们吃兔肉。娘，我会剥兔子皮，完整的皮毛剥下来，可以给娘做一个围脖。四蛋，你啥事儿了？四蛋，这兔子是你抓的，等会儿你比他们都多2块出肉。好了，我们回家吧。婆婆果然是来盯着我们干活的。卖一只瘦的，买一只肥的，还净赚，这买卖划算。不过这兔子也不够咱一家6口吃的呀。四蛋儿，张大刚那伙人不会再来抢兔子了，你哭什么？
我不哭了，反正怎么哭我都没有兔子了。这是5文钱，你去老屋那边换点菜，最好带一根萝卜回来，兔肉炖萝卜可香了，想吃吗？好香啊！嘿嘿，不行，兔兔是我的好伙伴，坚决抵制兔肉。阿奶，四蛋，你咋来了？娘让我来带一根萝卜回去。当初是大嫂闹着要分家，还拿走了大哥20两银子抚恤银，说好了与老赵家再无干系。现在竟然让小儿子来要吃的，怎么会有脸皮子这么厚的人？你娘就是个懒货，开春的时候大家都种萝卜，就她不种。现在好了，谁家多少都有存粮，就你家还要挖小额菜吃，搞这一出让人看笑话。大嫂都那样过分了，婆婆竟然还偏心大嫂那一家人，不就是大嫂能生儿子吗？谢谢阿奶。哪来的铜板？娘说要用铜板换萝卜。老大媳妇儿那个小娼妇没脸没皮，什么时候要东西给过铜姐？等会儿，1文钱起码能买3斤萝卜，要不了这么多。娘知道我没给钱，会打死我的。行了，赶紧走吧，看窄。以前家里的鸡蛋都是娘吃的，现在娘变好了，这个鸡蛋会不会让我吃一小口？都是你奶给的。阿奶说不能让娘吃亏。娘，鸡蛋。这世道，鸡蛋可是不可多得的好东西啊。娘，我能不能吃一小口鸡蛋？就小小的一口。当然能，你出去玩吧，等会儿做好了叫你。从昨天开始，婆婆就变得好奇怪，家里无论有什么东西，都得一餐吃完，这日子可怎么过啊？鸡蛋，张嘴。呀，这也太好吃了！我从来没有吃过这么好吃的东西。兔子肉好吃吗？对啊，这是兔子肉，我最好的伙伴。去喊你2哥3哥回来吃饭。兔子，对不起。大山，这么吃真的能行吗？娘这么安排肯定有道理，你听娘的就行了。这天气也太热了，今晚说什么都得洗个澡。娘，铁柱哥说看到2哥3哥去程家村了。程家村？那不是我娘家吗？这俩小子去程家村干什么？大山，你跟我去一趟程家。这程家村怎么这么远？等我有钱了，我一定要买一辆马车。不过，大棉被、新锅、盖房子、买马车，想的挺美，现实残酷的很。娘，你还好吗？好的很。二狗，三娘，大哥来了，太好了！娘也来了。完了，上次我们来给娘出头，结果被娘反过来狠狠揍了一顿。这次娘肯定更向着程家了。我们搞砸了，20两银子没要回来，
还惹了麻烦，娘会不会不要我们了？大山娘，你来的正好，程家最后一只大母鸡被这俩狗东西拧断了脖子，所以你就把他们都绑了起来。没错，你教不好你儿子，那我就费心替你好好教导教导。娘，我们错了，娘，您别生气。另外，你两个儿子弄死我家老母鸡的账，我也得跟你好好算算。这只鸡一天能生1个蛋，1个月生30个蛋，可以换几10个铜板，就这么没了。这鸡是我们程家的大功臣，你大侄子能念书，全靠这只鸡生蛋换纸笔。我也不要多的，2两银子，现在就给我。昨天把元生打得头破血流，失血过多死，今天又把元生俩儿子绑起来，现在竟然还有脸狮子大开口！2两银子可以买几10只鸡了。程昭能念书，靠的是元生多年的补贴，跟这只母鸡有什么关系？娘，2狗3牛也不是故意的，您就饶他们一次吧。我的儿子来替我讨公道，他们有什么错？不过，既然要算账，那就一笔一笔算清楚。娘说我们没有错。大山，去把绳子解开。不许放！这2个王八犊子偷了我家的鸡，必须给他们一个教训。怎么，我说的话不管用了？娘竟然没有怪我。惯子如害子，你这么惯着他们，这俩王八犊子迟早要闯大祸。照我说，就该绑在树上，饿他们个3天3夜。我自己的儿子，我自己教育，轮不到外人指手画脚。他二姑，娘是你亲娘，能是外人吗？你说这话可真要伤了娘的心。从昨天大哥砸破了我的脑袋那一刻开始，我就不是程家人。不过一只大母鸡而已，就要赔2两银子，我可没见过谁家人这么坑外嫁的闺女。这只大母鸡值不了2两银子，但是它能生蛋，10年生的蛋咋还卖不到2两银子？好，就算它值2两银子。陈芝麻烂谷子的账我们就不算了，就单说去年大山爹战死的西银一共20两，全被大哥借走，扣除大母鸡要赔的2两银子，还剩18两。你们程家准备什么时候把这笔银子还给我？这20两银子是你给我们程家的，什么时候说过要还了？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。我倒是不介意去找县令大人主持公道，就是不知道程昭会不会答应。程家人为了区区20两银子就上公堂丢人，传出去多好听啊！二姑，你是疯了吗？程昭可是我们家最会读书的男娃，以后是要靠功名的。你要是敢上公堂，我们程昭以后可不认你这个二姑。他认不认我不在意，我只问一句：18两银子什么时候还回来？你个不要脸的赔钱货，竟然敢来程家要钱，赔你的脸！谁允许你打我娘的？既然老太太非要撕破脸皮，那就公堂上见吧。我看今天没有我的允许，你能不能迈出这个院子一步？老大、老二，都给我出来！有人欺负到咱们程家头上来了！程婉婉，你今天是来找事儿的？我是来要债的。嘿，做梦！今天你们几个谁都别想走！二哥，他们要动手怎么办？那就打，
娘说了要讨公道，咱们不能怂了。这几个小子终于应承，你们想拦？行，我倒要看看谁敢动我们孤儿寡女一根手指头。大山、二狗、三牛，我们去镇上一一告官。我说了，今天让开！谁敢再拦？二姑，你等等，别走！娘，我看是昨天那一下让二姑子和咱们家生了嫌隙，她说不定真会去镇上去告官。不就18两银子吗？先答应下来，等她气消了也就好了。等以后我儿子当了大官，绝不会让你程万万沾一点光。等程昭高中后，这笔银子程家不会少你1文钱。二嫂，什么时候大嫂手上有钱了，你过来大河屯告诉我一声，只需要报个信儿。这18两银子就分1半给二嫂。真的假的？当然是真的。我要是不给，二嫂也可以去镇上找县令告我。好。喝了。干啥？这是留给周儿的鸡汤。这鸡2两银子，我不是已经赔了吗？既然钱都赔了，这鸡汤就是我们赵家的东西。你个赔钱货，你一辈子都别回来了！你从赵家分出来，又跟娘家老死不相往来，以后你被人欺负，别指望程家给你出头。我记得这是大山爹当年送我的，我还以为丢了呢，原来被程家偷走了。现在该物归原主了。这么多财，别过年还丰盛。想不到我们在外面闯祸，丢尽了脸面，回来不但没挨打没挨骂，竟然还有满满一桌子好菜等着我们。惠娘，你再去拿个碗过来。哎，子弹，端去给你阿姨阿奶。老头子，我怎么好像闻到了肉香味儿？这会儿谁家里还吃得起肉？再等个3、5天，村里起码会有1半人断粮。阿奶，四蛋这孩子咋又来了？不会是被他娘揍了吧？阿奶，这是娘让我拿过来的，我先回去了。大嫂竟然会给娘送吃的。四探白天来要走了3根萝卜1把豆角，还拿走了1个鸡蛋，一来一回的差不多也抵了。那败家娘们儿什么时候这么大方过？以前只有需要老赵家帮忙的时候才会突然示好，我倒要看看他到底想干什么。这是你们大伯母孝敬我老婆子的，就不给你们吃了。我老大媳妇什么时候这么孝顺了？憋着坏招呢。既然他主动送过来，不吃白不吃。大山媳妇的厨艺什么时候这么好了？
人到齐了，开饭。我第一次吃这么饱，娘明天还能吃饱肚子吗？家中确实没有粮食了。家里果然没粮食了，幸好今天吃得饱，应该能管3天吧。不过，这是10几年前你们爹送给我的定情信物。当初我猪油蒙了心，拿去给了程家人。这是爹送给娘的东西，不能当。不当银餐就没钱买粮食。我想你们爹在天之灵，也不愿看到儿子们饿肚子吧。总有一天我会把这根银簪赎回来。今天娘为了我们和程家决裂，以后我一定会让娘戴上金簪，穿上绫罗头缎。你们俩可有什么要说的？我们不该去程家村，娘，我错了。你们确实错了。在没有做好充足的准备之前，在没有胜算之前，就不该这么鲁莽。二狗，你今年16，成人了。我知道你聪明，但只是一些小聪明。今天我和你大哥若是不去，你们被绑在院子里一整夜，不吃不喝，会去掉半条命。还有三牛，你空有一身力气，做事从不动脑子。你力气再大，也才14岁，10个你捆起来都未必是你大舅的对手。以后莽撞的事情要收一收了。娘没有怪我们去程家找麻烦，而是怪我们没有做好准备就去了。娘这是真的彻底对程家死心了吗？做错了事必须受罚，就罚你们现在一人去挑2桶水回来。以前娘罚我们要么跪1夜，要么1天不吃饭。挑水本来就是该做的活，也能当惩罚。我们这就去挑水。今天都累了，不管是谁都必须洗澡。哎，我这就去烧水。自己洗，还是让我给你洗？我自己洗。这是刚刚在你们大舅家里顺出来的顶好的香皂，洗完澡后香喷喷。先打湿，然后在身上搓。对，就这样。你能不能快点洗？娘说一定要洗干净，不然不能上床。三牛，我们俩帮他洗。二哥、三哥不要，大哥快来救我！别搞这个，好痒！我洗完了。去镇上的快上车嘞！赵大嫂子，这是去哪儿啊？咋不去程家村？富贵婶跟你男人还真是一个性子呢，总喜欢问我要去哪儿。我去哪儿跟你们2口子有关系吗？你这话啥意思？富贵婶有精力盯着别人，还不如多放点心思在自己男人身上。这个该死的赵富贵，不会还在背地里纠缠这个寡妇吧？
大山，你去买2个肉包子过来。100文。全身丈夫花了接近1两银子买回来的定情信物，只值100文。银簪太旧，款式也不好看。再一个，最近典当首饰的人还挺多，价格自然也就下来了。这位大婶，我可没乱开价。算了，不当了。为了这么点铜板，当掉原身和丈夫的定情信物，着实不值当。娘，当了多少？200文。这么说也不算骗他，反正他也不知道。200文可以买很多粮食了。你去杂货铺买点盐，还有一些需要用的调料。我去粮店看看。原身上回来买粮食时，粟米只要2文钱1斤，这才多久，涨了这么多。大米20斤，面粉20斤，铁锅1口。本来还想多买点的，真的背不动了。娘，盐涨价了，10文钱只能买到这么一点点。我刚刚也买了点儿，走吧，回家。还好商城里的盐便宜，10文钱能买5大包。王员外家昨天夜里有盗匪闯进去，抢走了1000斤大米。盗匪太大胆了吧？报官了吗？昨夜就报官了，但是没抓到人。大家晚上锁紧门，别被盗匪盯上了。咋这么贵？走吧。平安镇1000斤粮食被盗，本来就短缺的粮食自然更加金贵。今天15文，明日怕是要20文。好在我有商城，但其他人少不得要受许多苦。赵大嫂，咱买了一口锅，这锅子看起来真不错。朱铁匠的手艺啥时候这么好啊？不是朱铁匠打的。这都什么节骨眼了，能有口粮食吃就不错了。这败家娘们居然花钱买锅子。粟米5文钱1斤，这哪吃得起？我就买了点荞麦粉。家里就还剩3天的口粮了，再不下雨，我们一家人只能天天啃树皮。去年蝗灾，朝廷发了救济粮，今年要是没收成，朝廷应该不会不管吧？大山，快帮我拿下来！大叔，快看看，这是蝗虫吗？蝗虫不是去年就飞走了吗？咋还有？别自己吓自己，只有一个蝗虫，捏死就完了。蝗虫过境，寸草不生，蝗灾可比旱灾可怕多了。惠娘，去关门。身上1文钱都没了，看来下午还得去山上找蘑菇赚点铜板。今天中午我们吃红烧肉。娘，咱们家今天是过年吗？
不是过年，但比过年听得好。粮食有了，锅有了，肉也有了，这个家总算像个家的样子了。娘，不好了，二哥三哥跟人吵起来了。这俩小子怎么这么能闯祸？走去看看，谁敢欺负我弟弟？站住！你在家给我垒个新的灶，我回来了检查。张大刚，看来是为了昨天那只没到手的兔子，故意找我儿子的麻烦。张无赖，你真是白活一把年纪，咋跟2个半大的小子过不去？老子是维护全村人的利益。这俩小子昨天大半夜挑了10几桶水回去，今天又来排队打水。他们家用的水多，别人家就用得少，凭啥好处都让他们家占了？正都没说什么，你凭啥不许我们打水？还凭啥？就凭你们家用水太多了，耽误了大家伙儿。住手！你这是要公然欺负我们孤儿寡母？谁能欺负得了你？你从我儿子手上抢走了3、4斤重的大肥兔子，敢从我儿子手上抢东西，就别怪我不许你们一家人用水。那只兔子是我家四蛋发现抓住的，你家张大刚为了抢走兔子，抓伤四蛋手腕，还扯破了他的衣服，这笔账我都没跟你张家算清楚，你竟然还敢踢翻我家的水桶？可不是嘛！前几天张大刚从我孙子手上抢走了一把野菜，去年张大刚在我地里偷萝卜，被我抓住好几次了。这孩子跟他爹一样，不学好。赵成胜，别以为你是女人，我就不敢揍你。来，往这儿砸！前儿被我亲大哥砸破头，我让他赔了1只鸡几斤肉。我知道你们张家穷，那就赔几斤大白米吧。快点儿，磨叽什么？赶紧砸吧！砸狠点，多赔几斤米就完事儿了。可这娘们儿惯会撒泼卖狠，头一根绳子吊死在我家门口，那就完犊子了。张无赖，不然把李正叫来评评理呗。李正最是公正，要是赵大嫂子真的抢了你家兔子，李正肯定会站你这边。呸！还好他没真一石头砸在我脑盆上，不过我也真的太弱了，除了逞嘴皮子之快，没别的本事。看来得在商城里买个什么东西防身。多谢各位帮忙说话。怎么感觉赵大嫂子好像不一样了？今天竟然没撒泼就气走了张无赖，这不太像赵大嫂子的处事风格呀。洗手，准备吃饭。娘不罚我们？你们又没错，罚你们干啥？张无赖没事找事，跟2个孩子有什么关系？主要还是太穷了，为了1只兔子1桶水，都能闹成这样。给你奶送去，就说是从程家抢回来的。原身对4个孩子不好，全靠老太太暗地里接济粮食，否则4个娃儿会更瘦。既然决定了要好好过日子，就有必要和老赵家缓和关系。阿奶，我娘让我送肉来了。阿奶，娘让我送来的。昨天娘去了一趟大舅家，外婆头上的银簪被娘抢回来了，拿到镇上换了好多肉肉。四蛋这意思是，老大媳妇儿跟程家闹翻了，听着是这个意思，也是好事儿，至少大嫂不会再把家里的好东西拿去程家了。这败家娘们儿有点钱竟然买肉，今儿吃饱了肉，明儿个吃什么？这小娼妇从来就不为后面的日子打算，真是愁死。大嫂以前有什么好东西，可从来不会孝敬爹娘。大嫂是不是后悔分家了，想搬回来？当初分家是立下字据了的，想要再搬回来可没那么容易。要搬回来也不是不行，但必须以后啥事儿都得听我这个婆婆的。你们几个都过来。一人一块肉，多的没有。
好吃了，我从来没吃过这么好吃的肉。都别歇着了，跟我上山。刚吃饱就要干活，不干活，明天吃什么？丁发现天然野生松茸菌，松茸可是好东西，在现代社会能卖到好几百一斤。大山，你去找找野蕨菜。二狗，你看看能不能找点蘑菇。三牛，你去砍点柴。四蛋，你看能不能找点野果子什么的。好的，娘。丁天然野生松茸菌6两，价值390文钱，是否售卖？吃野松茸竟然这么值钱！松茸竟然600多文一斤，要是能再找到一些就好了。丁发现天然野生白葱菇、鸡葱菇。想不到这么快就挣了半两银子了。尿袋是我们家泥鳅先发现的，凭啥归你们家？这是我家小子爬树拿下来的，当然是归我们家。给我放手！鸟蛋的味道应该很不错，回头让四蛋这小子在林子里寻摸一下。板栗，正愁晚上吃什么，这吃的就送上门来了。算了，一人一半，不许再抢了。半罐子油至少可以吃2、3个月，婆婆一顿就给用光了。算了，之前大半年都没沾过油洗，日子不也过下来了？娘，栗子好香。来，四蛋尝一个。好烫，好香，好甜，好软糯。原来栗子还能这么好吃。吃完就去玩吧，1个时辰后回来吃饭。今天还有饭吃，吃栗子就能吃饱，哪里还有肚子吃饭？这东西当零嘴吃就行了，不能多吃，小心肚子疼。娘，按咱们现在的吃法，家里的食物也只够吃6、7天。银簪换回来的粮食吃完后该咋办？地里的庄稼还有20多天收割，不会一直饿肚子的。娘，村里进贼了！还好，大米白面都还在。隔壁王婶家里的粮食全被偷走了，李正爷已经派人去追小偷了，不知道能不能追上。求求你别骂我，求求你了！当家的一定要这样吗？家里粮食全被偷了，不把它卖了，这日子咋过？是个大户人家，
就算闹荒灾也有口吃的。更何况大麦过去，人家给我们半丢钱，半丢钱能买100多斤粮食，这是好事儿。李正还真是偏心你们家，听说昨夜里还给你们凑了3斤粮，我家可是1粒米都没有。镇上有家开杂货铺的人没生儿子，说出2两银子把我家4胆买过去摔盆。我要是答应了，2两银子够吃到过年，但我再怎么混账也是亲娘，干不出卖孩子的事儿。我是没钱把大麦买回来，这点粮食换大麦，去我们家干这摊活吧。愣着干啥？赶紧过来把我家衣服洗了。赵大婶子都能把日子过下去，为啥我们不能？哪怕是吃野菜、啃树皮，我也不同意卖孩子。那就等地里的稻子收了再说。但如果颗粒无收，家里无粮，唯一的出路就是卖孩子。这么多例子，他为什么要帮我们？你爹要是真的想卖你，不管我说啥，他都会带你去镇上。先吃点东西，然后干活。赵婶，这不行。先前我们家还有粮食的时候，我都吃不上这么稠的苦。别磨蹭，等会儿还有活给你干。大麦，你今天帮着惠娘去田缸上挖野菜，挖完中午就可以回去了。那1袋子的粮食够我家吃2、3天了，就让我挖野菜。吃好了就跟我上山吧。我怎么感觉赵婶子就是为了帮我一把？好多天没看到大嫂了，感觉大嫂看着胖了一些，果然吃肉养人。不过大嫂这些年补贴了程家不少银子，这回和程家闹翻，不知程家有没有把那些银子还回来？这是拐弯抹角打探我手上有多少银子呢？我大侄子要念书，那些银子早花光了，哪有给我的？春花娘，老太太手上还有多少粮食？这你晓得不？昨天夜里阿奶拿了10斤荞麦粉来我们房里，藏在……春花，别乱说话！家里有多少粮食，咋能跟大嫂说？万一大嫂要搬回来怎么办？大嫂给老赵家生了4个儿子，老太太心一软，肯定会同意大嫂再搬回老屋。家里没多少粮食了，几个孩子饿得头晕眼花，想打听我的家底，没门。你们先在这儿挖着，我一个人往前走。大伯娘是不是找到了什么好东西，所以才有铜板买肉吃？这莲花下应该有不少莲藕，莲藕可是好东西，在许多朝代都是南方附属国献给朝廷的贡品。不知道这个时代莲藕是什么地位？太久没有降雨，地下的藕刚长出来就停了养分，藕有点细，不够粉。商城大概是看不上这样的藕，压根就没报价。我有商城交易系统，1把野菜就能换几斤米，但村里还有那么多吃不饱饭的人。干啥？后头有鬼在追你不成？大伯娘，她挖到了好东西，就在这里。粉粉的，比地瓜清甜，感觉能吃。走，回去问你阿爷。阿姨，我和娘发现了能吃的东西，你看看这是啥？这是玉笋，玉笋可是好东西，专供给京城的。春花，这东西哪里挖的？就在山上，很深很深的山里，一大片，全都是，好多好多。把你爹二伯都喊回来，大王二旺也叫上，赶紧填肚子，一家人全上山。 4亩半的糖，
就算干旱减产，少说也有2、3千斤。大旺，你去叫李正来一趟。爹，这是咱家先发现的，凭啥告诉其他人？这么大一片塘，几千斤粮食，咱家10几口人吃不完也挖不完。而且春花能找到这里，别人也能。如果隔壁桂花村的人先发现，就没大河村什么事儿了。我娘家就是桂花村的，若是提前透点信，我娘家的人就不会饿肚子了。罢了，就先挖着，晚点我再去找李正。娘，你在做什么？好香啊！这是藕粉丸子，这些咱们留着当晚饭吃。我先去趟李正家。娘，这赵成是怎么来了？去年来就是让李王主持分家，闹得鸡飞狗跳。李正叔，大山娘，有事儿？尝尝这个。这是啥？又香又糯，比肉还好吃。今儿早上我上山看到一片枯塘，随便挖了一铲子就挖到了这东西，白白净净的，也不知道是啥，但感觉能吃。这东西哪儿来的？山上有一大片，4、5亩的样子，厚厚的泥土里全都是，我估摸着能有上千斤。上千斤？那每家每户岂不是能有颗100斤？咱大河村有这东西，咋以前没人见过？这是玉笋，我几十年前见过，南方有很多玉笋能填饱肚子，不过听是专门进贡给京城的，不晓得为啥咱大河村竟然也有。我去换双草鞋，等下就上山看一看。大山娘，我以前是看错你了。听说深山里发现了粮食，好像和地瓜差不多，可以填饱肚子。今儿所有人把手里的活放下，跟着我一起上山，所有能干活的劳动力都去，必须在最短的时间里把粮食挖出来。听说是赵三媳妇孙氏透了口风给桂花村的人，李正才突然召集全村上山，晚一步就被桂花村的人挖走了。山上的玉笋是我闺女发现的，让我娘家人来挖一点怎么了？若不是我家春花跟上去，大嫂那个性子的人咋可能告诉李正？算了，得罪全村人，老太太能扁了我的皮。春花看到有好吃的，没忍住去她大舅家里显摆了，谁能想到闹成这样？再敢张这个嘴到处胡说八道，小心我把你嘴撕烂！能挖多少就多少，别逞强，千万注意别把手磨破了。娘放心吧，我皮厚。娘，你去边上休息吧，我们来挖就行了。你们4个把手掌摊开给我看看。原身太怠懒，长时间不干活，比10几岁的小姑娘还细皮嫩肉。儿子生得多就是好，个个都是顶好的劳动力，活该赵大嫂子享清福。丁，发现天然野生百年人参。丁，天然野生百年人参，价值12万文钱，是否售卖？12万文，120两银子。这个时代家产超过100两银子的屈指可数，岂不是一不小心成富婆了？
运气不错，捉到了一只兔子。你们忙着，我先把兔子送回去。坐在路边都能逮只兔子，赵大嫂子的运气未免也太好了。婉婉，快来救我！我陷下去了！你这小子啥时候能消停一点？累得要死还得管你，都快娶媳妇的人了，怎么能懂事一点？二狗哥都还没娶媳妇，哪里轮得到我？这小子接连滑头，很少会有这种表情，该不会是心里有人了吧？这边泥巴又干又硬，大王是怎么陷下去的？我去看看。大山，你知道老二啥情况不？不晓得。不知道。娘，我知道，二哥之前问过我想不想要二嫂，还说要带我去看二嫂。二狗真狗，这么大一点就想着娶媳妇儿了，不过也挺有担当，喜欢的人就想娶回家。娘，你跟我过来一下。娘，我发现方才大旺陷下去这儿的土特别软，我挖开看了一下，泥里也有玉笋，而且比那边的大一些、粗一些，我们就在这里挖。1个多月没下雨，池塘大河全干透了，暴晒的泥土基本上都干硬结块，但这里不一样，这里的地下应该有水源，要是能挖出来，就算天不降雨，也能缓解干旱。等会儿，先盛一碗出来，给你们阿姨阿奶送去。娘，你对阿姨阿奶那么好，因为你们阿姨阿奶是你们爹的父母，你们爹战死沙场，为国捐躯，我当然要代替你们爹来孝顺他父母。以后我也要孝敬娘。阿奶，我娘叫我送来的。你站着等会儿，老三媳妇儿拿10斤玉笋出来。昨儿大嫂光坐着休息，还以为她瞧不上你，没想到是想伸手找老宅要粮食。想吃玉笋，昨儿就该好好挖，伸手来老宅要。老三媳妇儿，前儿晚上孙家人上山挖玉笋的账我还没算，你倒折在起我来了。阿奶，今天的野菜糊糊咋这么香？锅子里好像有肉。你们大伯娘让四蛋送来的兔肉，大伯娘太好了，我让四蛋带回去10斤玉笋。二旺，你觉得给多了吗？要是谁给我吃1口肉，我给他20斤玉笋。这日子过得太舒服了，我好想就这样一直躺下去。大山娘在不在？前儿你给我们家3、4斤毛栗子，这是还给你的。大麦给我们家干了1天活，早就抵了。大麦在你们家吃了2餐，干1天活也没什么，还要不要？王婶子虽然嘴上不饶人，不过倒是个可以深交的人。古代人没有专业仪器，是怎么找水源的？终于找到了一个相对简易的办法，但得实际操作才知道对不对。大灵光棍是你，拒绝吃狗粮。娘，那啥，大山，你过来帮我认认这种植物。这是期艾，屋后就有不少。这就是现代说的艾草，没错，我要找的就是这个。这一片的期艾都割下来，扔到院子里。娘，期艾烧不起来，烟儿可大了，我去割点别的干草吧。谁说我要拿来烧柴了？我就是喜欢它烟多，烟不多我还不要呢。赶紧割，我有大用。
娘，这是要干啥？吃完午饭跟我上山一趟，到时候就知道了。娘，挖玉笋的地方好像有人。大河村的人昨天累了一天一夜，不可能这会儿又来，那只能是桂花村的人。大河村一群杂种，不给人留活路。这山头在大河村和桂花村中间，有吃的也该一个村一半，他们才不会让一半给我们的。不过明的不行，咱们来阴的。反正最近偷粮食的贼多，我们可以伪装成贼，把大河村的粮食全偷过来。今天先回去，桂花村的人要搞事情，这会儿去找水源也不太合适。娘，那边有鸟窝。今天有鸟蛋吃啦！商城里有很多鸡蛋，就是没有一个合理的借口拿出来。或许可以假装发现一只野母鸡，这里就很适合操作。是鸡，附近有鸡。2只鸡，我们抓到2只鸡啦！这2只鸡好肥，我把它们脖子拧断吧，免得半路逃走。住手！这2只野鸡好像是母鸡，母鸡一天可以生1个蛋，把这2只鸡养起来，以后你们每天就都有鸡蛋吃了。娘，这2只鸡真的会生蛋吗？真的是鸡蛋，热的。我还没想好怎么把鸡蛋塞到鸡屁股底下，它们倒自己生了。行了，别大惊小怪的，把鸡和蛋都带回去。从今天起，咱们家也有鸡了。李正，地里没粮食，朝廷会给咱们发救济粮吗？听说镇上的粟米涨到12文一斤了。李正，我刚刚上山，看到桂花村30几个人在我们大河村的山头转悠。这么多人来，要干啥？听他们的意思，是想集结一帮人来大河村偷粮食。桂花村的人也太不要脸了，我们先去给他们一点教训。都安静！若是我们先动手，绕到县令大人那儿去，吃亏的是我们全村人。不过，我们大河村也绝不允许任何人来抢走我们的粮食。总不能让他们偷走了再打回去吧？不如建立巡逻队，每家每户派1个人，轮流值岗。一旦发现桂花村有异动，再反击也不迟。你这娘们一句话就给大伙找了个破差事。李正这么清正的人，要是同意这个主意，我还要怀疑一下你这个寡妇是不是勾上了李正。李正同意我的主意，就是跟我勾上了。那村里其他人都同意，岂不是人人都跟我有一腿？除了李正，根本就不可能会再有人同意。这个主意顶好，为啥不同意？我们家老大媳妇儿提出这个办法，也是为了全村人着想。张无赖为了夺揽，竟恶意揣测，这笔账我们赵家记下了。想不到原生的公公竟然会站出来帮原生说话。以前大河村都姓赵，都是一家人，但现在外姓人多了，争执也多了。这次建立巡逻队，就姑且看成是赵家的事，外姓人不必参与。不过，赵家人建立的巡逻队只会护着赵家的粮食。晚些时候，赵家人去宗祠开个会。李正，这不行嘞，张无赖不答应，那是他一个人的事儿，我们其他人可没说不答应。没错，我家人口多，可以安排2个人当值。我家也是，我家也是。我们也姓对，婉婉姑娘说的在理。桂花村的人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摸过来，得买点东西防身。500文，确实值。娘，这是哪里来的刀？看起来好锋利。上回去镇上，在巷子里捡的，送给你了。
谢谢娘。这个不错。娘，可以吃饭了。娘，我吃一个就够了，1人1个蛋，很公平。等忙完了，我请郑郎中来给你看看。娘，我都是要当娘的人了，不许哭，不然孩子生下来天天哭，会把人吵死。二狗哥，你在吗？四蛋，那女孩是不是你二嫂？是水琴姐，她就是未来的二嫂。看老二这副春心荡漾的样子，是铁了心要把人娶回来。办喜事要花钱，我手上倒是不缺钱，但缺一个光明正大拿出来花的理由。娘，水琴听说大河村挖了玉笋，是来借粮食的。借多少？10斤。10斤玉笋不算多，去拿吧。我提的是借20斤粮食，这二狗却只拿了10斤，回去怎么跟爹交代？水琴，我家实在是拿不出更多的了。我知道的，这年头谁家都不容易。那二狗哥，我先回去了。我送你一程。家里就2间房，老二媳妇进门后，2口子没地睡啊。盖4、5间土坯房子大概需要2两。等考察过这姑娘的人品之后，可以先给点彩礼定亲，开春再娶进门。在这个年代，我已经失去了谈情说爱的资格。还没拉过男人手的我，竟然要给儿子们操办婚事，命苦啊！每天吃3、5斤，再补2、3斤回去，看起来还有不少呢。先去洗脸。水琴姐，热恋中的年轻人就是黏我。昨天刚见，一大早又来。我一个孤家寡人，真的不想吃狗粮啊。婶子，我来跟二狗哥说几句话，你们聊，别管我。二狗哥，我刚进村的时候，看到好几个人在村口走来走去，看到我还问了许多话，这是干啥？这孙水琴，这不会是桂花村派来打探消息的吧？四大，叫你水琴姐进来坐，一起吃个早饭。婶子，你就留下吃饭吧。不，我怎么能留下吃东西？其实婶子，我是……水琴，你有什么事就说，我娘很好说话的。这才几天，这小子就忘了我之前凶神恶煞的时候。这姑娘并不像看起来这么单纯。反倒是老二，像是完全陷进去。
孙姑娘，你有什么事就说，只要婶子能帮上忙，定不会推拒。婶子，能不能再借给我们家20斤粮食？婶子不是不愿意借，只是昨儿刚借了10斤出去，今儿又借20斤，一碗水端不平。其他几个儿子怕是会有想法。娘，我没有想法，咽吧。二狗，家里有多少粮食你心里清楚，你觉得该借吗？孙姑娘，20斤我们家拿不出来，最多只能再匀10斤。谢谢婶子，太谢谢了。二狗，再去取10斤玉笋来吧。孙姑娘，我看得出来你是个好女孩，我们家二狗不懂事，不能体谅你，你也别跟他计较。我当然不会跟二狗哥计较，我不过是随口贬低了一下自己儿子，这孙姑娘竟然跟着附和，她估计也在心里怪二狗没有第一时间答应借粮，到底是年轻，连心思都遮掩不住。世杰，我送你回去。村头村尾都有人巡逻，要是被人看到你们俩单独在一起，没得败坏了孙姑娘的名声。慧娘，你去送一程。娘，谢谢你。你是真的想娶这姑娘？这小子完全沉了进去，根本看不到孙水琴的另一面。看来只能靠我了，不过还是得先打听一下这姑娘家里是什么情况。赵大嫂子，你出的那个主意真不错。桂花村那帮混蛋昨晚偷偷潜进来，当值的10个人立马扑过来把人逮住了。后来听说桂花村里正召集开会，拘着村里人不许他们来大河村闹事儿，说是丢人呢。我只是出个主意，主要还是靠大家齐心，才保住了全村的粮食。这赵大嫂怎么白了这么多，气质也不一样了。以前只会撒泼的人，现在竟然有些温柔。我去老赵家看看。娘，在不在？在，进来吧。连着送了这么多天吃食，这是要开口搬回来了吧？等会儿不管这小娼妇怎么哭，我都不能心软。你咋来了？我今儿过来主要是想打听个人，分明就是想搬回来，拐弯抹角干什么？你说吧。一个姓孙的姑娘，小名水琴，好像是桂花村的，不知娘有没有听说过？没听过。这姑娘我认识，她爹和我爹是堂兄弟。大嫂问她干啥？这不是想给二狗找媳妇儿吗？打听一下这姑娘的人品，要是不错，可以上门提个亲。这娘们儿竟然开始为二狗打算了。要是她能把二狗的婚事敲定，让大房一家人搬回来也没什么。我堂叔就是个混不吝，吃喝嫖赌样样精通，家里全靠水琴撑着。大嫂要是娶了水琴这个媳妇儿进门，以后有的忙着。水琴是个好姑娘，模样俊俏，人灵快，比许多男人都强。大嫂要是娶了这么个媳妇儿进门，以后是要享大福的。一看就知道在昧着良心说话，估计肯定打听不到什么，但孙家肯定不简单。那我回去琢磨琢磨，什么时候上门提亲。先走了。不坐一会儿。都还没说正题，这就走了？不会是想让我这个当长辈的主动提让大房搬回来吧？走吧，上山。娘，太阳还大着呢。太阳大正好，等会儿你就知道了。昨天还好好的，今天就干成这样了。就这里，把钱拿出来，丢在地上。
娘，奇艾烧起来之后，然后干啥？然后跟着烟走。娘，烟往那边跑了。走，跟上。娘，你看，水！好甜，是山泉。甜的。娘，你咋知道用奇艾为啥能找到水？小时候在外婆家见郎中熏奇艾驱湿气，我想着湿气和水有关，就试了试，没想到真找到了水源。娘，你真厉害！再也不愁没水喝了，山泉水好甜。以后挑水的活就交给我了，我一天挑4趟。挑一趟水得1个时辰，你一天天的就这么闲？发现了水源不算厉害，要是能想办法把这里的水送到家门口，才是真的厉害。二哥，快看，那边是不是水芹姐？那是赵傻根？你干啥？没看到孙姑娘和赵傻根在一起吗？傻根哥，你别送了，从这边的小路下去，没一会儿就到了桂花村，我自己回去可以的。不够吃再来找我。谢谢你，傻根哥。孙水芹这是在养鱼吧？我家二狗就是他鱼塘里的一条，而且都亲眼看到他和赵傻根牵手。这傻儿子还在犯花痴，我这当娘的太……水萍姐找二哥借了粮食，咋又找傻根哥借粮食？水萍姐笑得真好看，我还以为她只会对二哥这么笑呢。水芹很温柔，人很好，跟谁都能当朋友。他家里日子实在过不下去了，赵傻根才会帮一把吧？是吗？当朋友会牵手手吗？站住！你们没定亲，你跟他就没有任何关系。你现在冲出去要干啥？你是骂赵傻根乱勾搭，还是骂孙水芹红杏出墙？水芹不是这种人，他不是。傻根哥走了。是谁？二狗哥，你咋在这里？你手上这一袋子粮食咋来的？我有个二叔在大河村干活，二叔让我帮忙带回去。我刚刚咋看到是赵傻根给你的？是吗？可能是你看错了。赵傻根跟我一个村的，他就算只露出个后脑勺我都能认出来。赵傻根一直纠缠我，他非要给我送粮食，我本来不想要的，可是我家真的断粮了，我拒绝不了。孙姑娘，你有啥委屈就告诉婶子，婶子帮你。我刚刚听你说是赵傻根纠缠你，这小子平时看着老实憨厚，没成想竟做出这等事来。既然这粮食是他非要送给你的，那婶子替你还回去，直接砸他脸上。婶子，我孙姑娘，二狗喜欢你，你也喜欢他，那不如趁早把婚事定下来。等你定了亲，谁再敢纠缠你，就是跟我们赵家作对。我嫁过来之后住哪儿呢？我都想好了，让二狗在屋子边上搭个草棚子，想搭多大就多大，以后你们的娃儿生下来也有地方住。草棚子？我家穷成那样，住的都是土坯房，就算没有青瓦房，起码不能比出嫁前住的还差吧。娘，你对我太好了，我和水芹以后一定会好好孝顺你的。孝顺我就算了，我还能动。
你们大嫂怀着身子，水琪进门后，家里洗衣服、做饭、收拾这些活就都交给二狗媳妇儿。婶子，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。我和二狗哥没什么，我一直把二狗哥当亲哥哥，从来没想过嫁到赵家。还不到古代，还能听到哥哥妹妹这种茶言茶语。孙姑娘，你当真没想过嫁进赵家？这就是个误会，我真的当二狗哥是哥哥。没有和我们赵家结亲的心思，就别来借粮食。还有你手上这玉锁，是我借给二狗未来媳妇儿的，跟你没啥关系，还回来。之前借给你的10斤就算了，不是我们家不缺这10斤粮食，只是我不希望你再来赵家找我家二狗。赶紧回你桂花村去吧。要是原身碰到这种事儿，怕是早就扑过去挠花孙水琴的脸了。我刚刚还是太温柔了一些。少年人的失恋来得如此猝不及防，这小子怕是心都要碎了。二狗，你是我们家最聪明的孩子，山上的水怎么引下山，这事儿你好好想一想。娘，能不能从山上的谷沟挖一条沟，水会自动从山上流下来，有多少流多少。你跟我想到一块儿去了。还有一个问题，从山上到山下多长距离，需要多少人力，挖多久，这些你都要好好想一想。这么长，一个人1个时辰肯定能挖完。从山脚下到这里，差不多需要2-3千个人挖1个时辰。村里的壮年劳动力大概有400-500人，全部一起来，大概需要多久？娘，我算不出来。等生活安定之后，第一件事就是教这几个小子认字学算术。总算有了点存款，水源的问题也暂时解决了，日子也算有些盼头了。娘，村头的赵二婆把自己活生生饿死了。赵二婆家还有些粮食，再不行吃树皮草根也行。可她为了省粮食给大孙子吃，连着3天没进1粒米，死的时候肚子都是瘪的。前几天我下地看到他说大河村惹怒了神灵，今年会灾祸不断，就算不被饿死，也会因为别的原因死掉。他大概早就不想活了。就算是早就不想活了，大概也想做个饱死鬼。老年人将自己活生饿死，还不是为了留下粮食给后代？你小时候赵二婆抱过你，等会儿过去烧一炷香。你上回问桂花村孙家那闺女，我在村里打听了一下，好几个婆子都说她跟赵傻根快定亲了，这是咋回事儿？这事儿是我误会了，二狗的亲事还得再看看。回头我让媒婆打听打听。你们家的鸡不是早就宰了吗？阿奶，您还不知道吧？这是上回在山上我们抓住的2只野鸡，会下蛋的野鸡，一天下2个蛋。活了大半辈子，这还是我第一次看到长得跟家养的一模一样的野鸡。不过，要谁家丢了2只这么肥的大母鸡，怕是早就嚷嚷的全村都知道了。阿奶，野鸡生的蛋会孵出小鸡吗？现在只有2只鸡，大鸡生小鸡，等几个月后，家里就会有好多好多鸡啦。有公鸡才能孵出小鸡。是呀，我怎么没想到多养点鸡？等下次上山，偷偷在商城买1只公鸡。娘，您就在这边吃吧，饭菜都够。搞得好像我是为了一口吃的才来的，家里还有一堆事儿，走了。这老太太是怕我在饭桌上提什么过分的要求吗？二狗，你跟我去一趟李正家。李正叔，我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告诉您。我在山上发现了水，
要是能引下来引入稻田，今年就不愁没粮食入仓了。大山娘，这话可不能乱说，我会相信的。李正，不好了，大事儿不好了，村里最后一口井也不出水了。大山娘，现在村里所有的希望都在你身上了，真希望你说的每个字都是真的。李正叔，我从来不开这种玩笑，不过我也有个不情之请。你说。我想要山下那块荒地，山上的水流下来时正好经过这片地，以后定能称良田。请李正叔将这块地给我留半年，等我手上有银子后再买下来。按荒地的价格给你算，8钱1亩。你要多少亩？我回去和几个儿子商量一下。阿爷，你真信赵大婶子的话？她可从没干过什么正经事儿。那就是10几亩荒地，她骗走了有啥好处？而且只要明天上山，就能知道她有没有扯谎。骗我1个晚上有啥子意义？娘，这里大概30多亩，1亩8钱，2亩16钱，3亩2两4钱。你按我说的算，1亩8钱，10亩就是80钱，30亩就是3个80，80加80再加80，等于多少？娘，一共是240钱。以后数额再大一点，脚下的地都不够用了。240钱，也就是24两银子，可不是小数目。其实我们家的地也够了。我买这块地不是为了种田，等以后有银子再说吧。走，回家。大家看看啊，程家村的人那不是东西，1斤粟米或者玉米面才能换1桶水，这是想逼死人。程家村好歹比桂花村强点儿，桂花村放出话来了，3斤粟米才能换1桶水。1天不吃粮还能动，这么热的天儿，1天不喝水，那真的会死人的。李正来了，看李正怎么说。1斤粟米加1篮子野菜，是一家人1天的口粮，送去给程家村，那就是程家村的人活命，而我们大河村的人会像赵二婆一样，一个接一个的饿死。大河村的人从来没做过坏事，老天爷为啥要这么惩罚我们？造孽呀！都安静！老天爷没那么绝情，总会给我们一条活路。1天不喝水，除了难受点也不会死。该干啥就干啥去。太阳落山之前，我会给大家一个说法。走吧，大山娘，咱们上山。真的有水，这里一直都有水，为啥从来没有人发现？大河村有救了。因为从前不缺水，所以没人想过来寻。若不是大山娘，大河村今年怕是要死1半人。赵大婶子，先前我还以为你是故意诓骗我们，我在这里给你认个错。都是一家人，见外了。若是将这里的水引下山，稻子就有救了。但是这里离山下距离太远，现在稻子正是需要水的时候，就算把人当牲畜使，10天之内也浇灌不完。
大山娘，你可有什么主意？二狗，你昨天想出来的法子，让李正给你指点一下。咱们大河村的稻田有上千亩，靠人肩挑手提肯定不行。我想着，是不是可以从山上挖一条沟到山下，把水引到田地里？二狗子，你知道从山脚到这里有多少里吗？有10几20里路，比防洪的河堤还要长。除了挖沟渠，你们还能想出更好的主意吗？二狗子，你继续说，万一能行得通呢？10几里听起来远，但分成无数小段，每人负责一段，就不难了。这大概是1丈，一个人2个时辰能挖完。我昨天量了一下，从山上到山下大概3000丈出头，那么就是需要3000人挖2个时辰。大河村壮年劳动力有400、500人，一起上阵，差不多15、16个时辰，时间分化一下，也就是2天半就能挖完。二鹙子，你真聪明！我以前觉得铁柱是最聪明的孩子，今天开始你也算一个。那我就不聪明了嘛。你要是能认10个字，你就是大河村第3聪明的孩子。教我认字，我请你吃糖炒栗子。一个字换一个栗子。大山娘，沟渠选哪条路挖下去更好？水源在谷底，从谷底绕到东边一路往下，这边不是太阳直射，土质没那么硬。野鸡生的蛋会孵出小鸡吗？大鸡生小鸡，等几个月后，家里就会有好多好多鸡了。现在倒是个好机会。那2只大母鸡看起来就不像野鸡，容易引起怀疑。但当着李正的面在山上捡到一只大公鸡，就算是过了明路。我抓住了一只野鸡，今天晚上有鸡肉吃了。我怎么就躲开了呢？别死了！别死了！这2只鸡长得一模一样，野鸡比家养的还壮实。这山里怕是还有好东西。这2只大公鸡都是现代人工饲料鸡，长得能不好看吗？你们互相通知一下，1刻钟后全村开会。我有一个好消息要告诉大家。今儿个没水，应该是有关水的好消息。是不是李正答应了桂花村啥条件？桂花村的人最难缠，怕是要走我们1半的粮食。别管田里了，现在连人喝的水都没有。今天上午，大山娘带我上山，发现山上有一处水源。前不久，大山娘发现山上有玉笋，昨夜又发现山上有水，第一时间就告诉了我。我知道村里人对大山娘颇有微词，但从现在开始，大山娘是我们全村人的大恩人。想不到李正在说正事之前，竟还会当着全村人的面为我证明。大山娘本可以不告诉我这些，但她还是说了，她是真的把大河村的诸位是一家人。若你们依然觉得大山娘不值得一声谢，那现在可以退出大河村的会议。赵大嫂子，这次多谢你，从前是我误会你了。赵婶儿，我这人嘴巴没个打门的，你可千万别跟我计较。其实我也没做什么，大家不必这么客气。我们在山上发现了一处山泉水，很甜，我们村有水喝了，不需要用粮食去程家村、桂花村换水。大河村有上天庇佑，老天爷不会看着我们遭难的。现在有水了！太好了，
我们有水喝了。人有水喝还不够，我们要让稻子也有水喝。让稻子有水喝？赵二狗，你上来告诉大家。山上的水量很大，给稻子灌溉不成问题。只要我们能把水引入稻田，今年就能大丰收。我算过了，山上到山下大概3000丈，全村400-500个劳动力一起挖沟，2天半的时间就能挖一条从山上下来的沟渠。二狗子，你胡扯些啥呢？从山上挖沟下来，这也太荒唐了！全村人都去挖沟，地里的活谁干？好久没见大山娘，怎么好像白了、干净了，气质也变了？能烦劳你一件事吗？嘿嘿，赵大嫂子，尽管吩咐。拿一把铁锹过来，当着所有人的面，就在这里挖一条沟，让大伙儿看看，一个像你这样正值盛年的壮汉挖一条沟需要多长时间。山上的土质硬些，还夹杂沙石，1刻钟肯定不行。那我们就算2个时辰。二狗，这个主意是你想出来的，你来跟大家好好说道说道。3000丈的地，如果2个人一队，这是大河村所有人的大事，全村16岁以上壮年劳动力必须参加挖沟渠。半个时辰后，带上农具一起上山。李正，要是山上没这么多水咋办？要是这水流一半就不流了，我家的田离得远，水流不过来咋办？反正我不出力，赵大嫂子一个妇人，瞎逼逼的话竟然也有人信。他这是折腾大家伙玩呢，凭啥他说啥就是啥？你不出力可以，到时候山上的水引下来，你家的稻子别想喝一口。其他人谁还有意见，现在就可以退出。外姓人我不管，如果是赵家本家，谁退出，我开宗祠除名。二狗子我看着长大的，小时候邋里邋遢，鼻涕流这么长，长大了咋这么聪明？以后肯定有大出息。二狗子，你今年15还是16？说媳妇儿了吗？要不要婶子给你做个媒？不用了。我娘家有个侄女儿，今年15，长得那叫一个俊俏。明儿我带她过来，你们相看相看。你娘家那侄女不行，太懒了。我家闺女勤快。二狗子，翠花你也认识，我让她现在就来一趟。哎！我不就是在全村人面前说了一番话吗？咋就这么受欢迎？我家里穷，娶了媳妇儿只能打地铺睡，怕委屈了人家姑娘，暂时不考虑这事儿。多谢各位婶子惦记。差点忘了，二狗娘可是赵成氏，要是把闺女直接嫁过去，岂不是让人家受苦？那边几个好像是桂花村的人。桂花村的人咋又来了？是不是想抢咱们的水？谁跑得快，快回去通知李正。这里做个活口，稻田里的水足够后，用石头填住沟渠，需要的时候再把石头搬开。就是不知道这条沟渠挖好之后能用几年。泥土进水后会变松软，日久天长，沟渠里都是泥土，
就用不成了。是不是可以在沟渠里垫石头，边上的泥土就不会被冲刷掩埋？大山娘，你这个主意好，我这就上山走一趟。先不急，现在最关键是把水引下来，垫石头的事儿等冬季农闲再安排。大山娘，你咋懂这么多？我小时候住在外婆家，外公是种田的老把式。有回下暴雨，他挖沟把水引出去，我也是依葫芦画瓢，有样学样。李正说：“不好了，桂花村的人又来了！”走。娘，你咋来了？这会儿没太阳了，咋还这么热？不知道今天晚上是继续干活还是回去休息？当然是继续挖。李正说2天半，那我们就连夜干，最迟明天晚上挖到山脚下。对地里的稻子等不得了，能快点就快点。连着干1天1夜可不行，别把人累坏了。晚上没太阳干活舒服，今晚通宵干，明天上午好好休息，下午再过来继续。哎。先吃饱肚子再干活。好香啊！不是说赵大嫂子虐待儿子，这像是虐待的样子吗？我都想救他儿子了。再挖3丈就收工，大家加把劲儿！咦，这底下有东西。这边底下全是大石头，挖不动。多大一块？不知道，我一连试了好几个地方，都是硬的。我这边挖出去4丈了，还是这块石头。我这边5丈，一样。这块石头，少说也有5、6丈宽。现在挖沟遇到大石头，可以用机器凿穿。这个时代没有机器，全靠人力，根本挪不开。娘，东边是石壁，挖不动。西边这些树，砍一棵都要大半天，更别说这么多棵了。我早就说了，赵大嫂子一个妇人什么都不懂，不知道为啥偏要听她的。二狗子才多大，他说的话能算数吗？咋就搞得全村来挖沟？这么大一块巨石，天王老子都没办法。李正，你快出个主意！还能有什么主意？
回去洗洗睡吧。地里的庄稼该咋样就咋样，又不是只有我们一个村干旱，大家一块饿死算了。哼！一个个的丧气什么？你们都是家中的顶梁柱，你们倒下了，家里还能靠谁？我们大河村还能靠谁？遇到了难题，那就想办法解决难题。大石头我们没办法，那边的树难道没办法吗？明天大家一起来砍树，花个3、5天，我就不信不能那边的路清出来。这么多树至少得砍半个月，半个月后地里的稻子怕是全干死了。我记得那堂语文课，老师讲大禹治水，挖沟引水，和我们现在做的事儿一模一样。大禹好像让你遇到了麻烦，跟石头有关。李正说：“我知道该怎么做了。”大山娘，你赶紧说！你们把所有火把拿过来，放在大石头上烧红，再派4个人上去挑几桶水下来。我们去挑水。大家同时将水泼在石头上，然后迅速后退，有多远退多远。裂了，真的裂了！再来一次，快检查！大家都回去休息，明天午时过后再来这里集合。张无赖是全村唯一偷懒没来挖沟的壮王力，没想到他儿子倒主动来帮忙了。
大山娘，这条沟渠是你发现的，是你带着大家挖出来的，这最后一筹该你来。这一锄头下去，水来了，稻子活了，大河村就有救了。真的有水！水来了，稻子有救了，不会有人饿死了。哟哟，咋真的有水流下来？你再敢吐一口水试试！糟老婆子，竟然敢打我，看老子们揍死你！必须得防着桂花村这帮龟孙子，投毒这种事，他们肯定做得出来。我建议，巡逻队必须一直进行下去，保护山上的水，保护田地的稻子，保护家家户户的粮食。熬夜，巡逻队不能停！对，天天巡，看他们还敢不敢来！大山娘，都是多亏了你，没有你，我这个糟老婆子今年就要饿死了。大山娘，以前是我误会你了，玉笋的事告诉大家，发现了水也不藏着掖着。你这么好的人，咋就守活寡了？大山娘，我娘家哥哥死了婆娘，今年34，种田的一把好手。你明儿要是有时间，老大去年才死，今年就有人给老大媳妇儿做媒。老大媳妇儿虽然不咋行，但也是他们老赵家的人，要是真的改嫁了，就跟他们老赵家没啥关系了。谢谢各位好意，我一个人挺好的。那啥，这会儿不是有水灌溉了吗？正好把屋前屋后的地整一整，种点啥菜。你们谁家有菜种，能借点给我们家吗？我家有些白菜种子，回头分你一些。芹菜你喜欢不？喜欢就上我们家拿一点。赵大嫂子，我家啥种子都有，你要不要去我家看看？看上啥全都拿走。哟，小心！好你个狐狸精，当着我的面就敢勾搭我男人！大山爹才死1年，已经守不住了，哪有你这么不要脸的人？他全身上下哪一点比得上大山爹？他值得我勾搭吗？大山爹对我很好，虽然他已经走了，但他以另一种方式一直活在我心里。我今天的话就放在这里，我要为大山爹守一辈子。这能是老大媳妇儿说出来的话？谁再敢给我娘做媒，小心我们兄弟4个打上门！你改不改嫁我管不着，再敢勾搭我男人，小心我撕烂你的脸皮！你有这个功夫，找大山娘的麻烦
还不如好好盯着自己男人，别放出来恶心人。你个爱欠刀的东西！这么多人看着，你去找那个寡妇说话，你当着全村人的面儿作践我！闭嘴！我的脸都被你个臭婆娘丢尽了，别挡我的道！娘，来了来了，老大媳妇终于要开始说正事儿。看在她最近还算安分的份上，看在死去的大儿子的份上，她要是提出搬回老屋，那我就勉为其难同意吧。娘，回头老屋有的种子也劳烦您给我一些。真是要种子了。这几天大家挖沟渠都辛苦了，吃吧。好，娘，您先吃。行，我吃，你们也吃，别抢。娘，有件事我一直想问，家里的粮食怎么过了这么久还没吃完？按理说上回银簪换来的粮食早就该没了，可柜子里的大米白面好像一直没见少。啊？那是因为你们天天上山挖野菜采蘑菇，家里的主食吃的少，自然就省下来了。再说我每天掺些杂粮进去，看着多，其实没少多少。好像也是，最近野菜吃的多。不过粮食确实不多了，明天我去镇上多买点回来，再多买些种子。今天要的种子不多，我想着到时候把屋前屋后的地全种上。娘，我也去。行，明天一早咱们一起去镇上。粮食的事得小心了，这几个孩子越来越精，尤其是二狗，账算得清楚。另外也得想办法给我手上的银子过个明路，不然有钱都没法花。李正，您回来了。李正，你怎么坐着这么好一辆马车回来了？那马车是咱们平安镇县令家的，赶车的人是县令身边的小厮，专程送我回来的。呵，李正不得了嘞！县令大人竟然派人亲自送您回来。咱们大河村的李正就是有本事，能让县令大人另眼相看。还不是前几日挖沟云水的事儿传到了县令大人耳朵里，今日叫我过去，就是问这个事儿。以前啊，我想见县令大人一面都难，如今竟能有幸和县令大人坐在一处喝茶。县令大人多大年纪了？县令大人胖还是瘦？县令大人好说话不？李正说，县令大人咋会专程问起挖沟渠的事儿？是不是有啥安排？平安镇下有36个村，每个村都干旱。县令大人想将挖沟渠推广开，问我是否可行。大东山上有水，又不代表其他山上也有水。离我们最近的桂花村都没得法子，更远的村更没法子。县令大人这是病急乱投医。看来今天是去不了镇上，不过这倒是个赚钱的好机会。你们先回家，咱们改天再去镇上。如今大旱，除了大河村，其他村会颗粒无收，到时大河村就成了众矢之的。众矢之的是啥意思？就是所有人攻击眼红的对象。县令大人推广挖沟渠是好事儿，早一天引水入田，庄稼就能早一天起死回生。不过，并不是每个村都能找到水源。我就是想问问大山娘，山上的水源你是咋找到的？
县令大人说帮忙找水源，规划挖沟路线，挖沟渠也需要人。这几日村里没有异样，巡逻队似乎松懈了一些。田里有水之后，稻子长出来，杂草也多了，还要施肥，地里忙，巡逻的事儿大家确实没那么上心了。李正叔，防人之心不可无。我觉得巡逻队一天都不能懈怠，要成立专门的巡逻队，并发放工钱。村里哪有云钱养巡逻队？这次挖沟渠就是个机会。大河村给县令大人解决燃眉之急，县令大人是不是该给点资金？能申请下来多少银子，就全靠李正叔的本事了。大山娘这脑子是怎么长的，竟然能想出一个从县令大人那里名正言顺搞钱的主意。大山娘，你说的对，县令大人说明日会亲自过来大河村，到时候我再好好跟他说道说道。上辈子独自奋斗打拼是一种生活，这辈子带着一家人奋斗，慢慢过上好日子，也是一种生活。大山、二狗、三牛四蛋，回来吃饭了！哎，来啦！草民见过县令大人。起来吧，先带本官去看看你们的村挖出来的沟渠。带本官上山看看水源出始处。隐藏这么深的水源，究竟是怎么找到的？这里湿气重，草木旺盛，按这些环境地貌勘测，应该也能发现水源。你看，20米之外，那边草木也旺盛，但水源不在那边。靠这个方法，只能确定大概区域，无法精准定位。我们没那么多时间慢慢试。这事儿是我们村一个后生无意中发现的，不如县令大人和我一起去他家中问问。大山娘，这是县令大人，这是袁师爷。您父见过县令大人，见过袁师爷，快里面请。惠娘，快倒3碗水出来。这水喝着竟有些甘甜。大山娘，县令大人这次来是想问问山上的水源到底是怎么找到的。是我二儿子无意发现的，不过他现在在下地，估计县令大人可能要等一会儿子。放肆！县令大人有请，就算是爹老子死了，都必须接受差遣。县令大人有所不知，天逢大旱，村里人绝望之时，终于找到水源，还有半个月收稻，地里的活计半晌耽搁不得，确实不是故意怠慢。这里都是老实本分的庄稼人，你这脾气可以收一收了。是。这县令大人竟然是个好脾气。我家老二对大东山熟，找水不难，可别的村他头回去得耗功夫，一天找不到，第2天还得去。家里的田谁管？这没事儿，大山娘找村里人帮着料理田里的事儿就成了。请人干1天活不得给工钱，我们家一穷二白，一个铜板都拿不出来。若你家小子真能发现其他水源，这是大功德一件，本官会好好嘉奖一番。嘉奖就是口头夸几句，不痛不痒。找水挖渠不是一个人的事，大河村至少得出4、5个人协助。可正是农忙，谁家地里没活，帮了别的村，自家的田荒了，收成不如人家，图啥？
县令大人的差遣，竟还敢懈怠！秋收在即，谁愿意丢下自家活计帮别人？但若有足够的好处，不用催，我自个儿就能干通宵。大人觉得这话在理不？大山娘这胆子也太大了。此人说的确实有理，而且这次大旱，周边所有镇子都干旱，只有平安镇发现了水源，这是我做政绩的大好时机。大河村所有帮忙找水源、挖沟渠的人，一天奖赏100个铜钱。1天100文，好差事啊！县令大人，民妇不是这个意思。为县令大人办事，怎能要工钱？要是一处水源都没找到，这钱拿着烫手。那依你之见，该当如何？若是发现一处水源，县令大人就给嘉奖；若是无法为县令大人解忧，我们也没资格拿银钱。35个村落，3天内必须全部走一趟，如此下来，3日都不得成眠。找到一处水源，奖赏2两银子。2两银子，发现10处就是20两。大嫂子和普通农妇完全不一样，难怪能养出发现水源的儿子。水源的事就这么定了，你们大河村出人，本官出钱。县令大人放心，我们一定尽心尽力。大山娘竟然能面不改色和县令大人说话，果然是混不烂，连县令都不怕，也不知道跟县令大人说了些啥子。县令大人身为父母官，不忍心看到稻子干死在地里，想让二狗去帮忙找水源、挖沟渠。找水源哪是那么容易的事儿？二狗子哪有这么大本事？哼！帮其他村，其实也是帮我们自己。若只有我们村丰收了粮食，其他村颗粒无收，大家知道有什么后果吗？咱们村不是有巡逻队吗？不会让那些人得逞的。建立巡逻队是为了保护粮食，但也没有千日防贼的道理。更何况到时镇上也可能征收我们的粮食，平均分给每个村，到时候就只能天天吃野菜稀汤了。这么说，桂花村必须要有水，其他村最好也发现水，否则大河村丰收那一天，还不知道会遭多少人惦记记恨。娘，县令真让二狗去找水源、挖沟渠啊？可是当时那水源分明是娘找到的，娘为什么把功劳给我？而且我也不会找水源啊。因为娘相信你可以做好，你放心，到时候娘跟你一起去。二哥、娘，那你们一定要早点回家，四蛋在家里等你们。好，等娘回来给你带糖葫芦吃。娘，您真能看出哪里有水？书上说两山夹一谷，两山谷，水在谷中藏。你看前面，那里就是我们要找的第一个地方。赵大嫂子，您真能看出水在哪儿？你们看，这里的土是潮的，大旱2个月，别处的草都枯了，这里的草还绿着，底下有水。从这里往下挖3丈之内必有水。水，有水了！高大嫂子，你是我们李家沟的恩人。记上吧，这是第一处。从这里往下挖5尺。老天爷开眼了，有水了！有水了！这里往下挖1丈。这口井没干，
只是堵了，往下倾5尺，水就上来了。石壁后面是空的，凿开水就出来了。娘，23处，我们找到23处水源，够给巡逻队发一阵子工钱了。走吧，我们回家。县令大人，大河村的人一共找到了23处水源，平安镇36个村子，如今个个都有水了。23处，那就是46两银子。大人，这银子花的值，今年平安镇的税收怕是比去年多3成。不是银子的事儿，是老百姓能活下去了。这下好了，系统里的钱也算过了明路，以后建房子过好日子，再也不用躺着掖着。大山娘，县令大人说了，这次大河村立了大功，除了银两奖赏，还要上报朝廷，给大河村立一块碑。立碑就立在村口的大槐树下，到时候我写上你和二狗的名字，让世世代代的人都知道，是你们救了几10个村子。李正叔，碑上不要写我的名字，也不要写二狗的名字，就写大河村3个字。为什么？水是大家一起挖出来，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。大河村的人世世代代都该记得，只要人心齐，天灾也压不垮我们。好，就写大河村。